台东县各界3月29号这天，在市立体育场热烈庆祝青年节。青年代表卢本定在致辞中希望全体青年共同努力报效国家。大会结束后，来自各学校的学生并组队游行市区，在仪队和乐队的前导下，浩浩荡荡的队伍正象征着青年的勇往直前的力量。青年是国家的栋梁，青年是社会的中坚，中华民国在青年的手中诞生建设，也要在青年的手中复兴强盛。台东县成功镇是东部海岸公路的交通枢纽，风景优美，经济繁荣。最近新建了一座零售市场，台东县长黄敬峰曾亲自主持剪彩。成功镇现有居民22000多人，街道宽敞，工商发达，教育普及，民情朴实，镇民们过着舒适而宁静的生活。在政府的支持和镇民的开拓下，成功镇已成为一个富庶的乡村都市。光辉灿烂的十月带来了普天同庆的热潮，洋溢着中兴复国的气象。台东县各界庆祝58年国庆大会10号上午在县立体育场隆重举行。阳光普照，万民欢腾，由各中等学校学生所组成的游行队伍精神饱满，步伐整齐，他们在雄壮的军乐声中列队进场，为庆祝大会带来更热闹的景象。台东县长黄敬峰在致辞时说，双十节是革命烈士牺牲奋斗所换来的成果，在今日我们应效法先烈革命精神，收复大陆，使全国同胞都能享受三民主义的福祉，同趋于民生康乐的境遇。台东镇是台东县的行政中心，位于中央山脉，濒临太平洋，风光优美，民情敦朴。台东县交通非常便利，街道繁荣，商业进步，人口已超过70000人，都过着富裕的生活。当地有各级学校10余所，省府在这里设有社会教育馆，陈列报纸、杂志、书籍等，供民众阅读，并经常举办各项文化科学的展览。台东镇的体育场曾经培育出伟大的运动员杨传广。台东镇名胜古迹很多，宝塔与庙宇都是历史文化的遗迹，台东县在日益进步繁荣中。在台东县境内的卑南乡和太麻里乡交界的地方，有一所远近闻名的圣地，那就是知本温泉，它竟已在知本溪旁，风景宜人。在这里，您可以欣赏到山地同胞豪放的歌唱和粗犷的舞蹈，是那么自然，那么厚实。当您游罢山水，还可以跳进温泉沐浴一番，涤尽满身的疲乏，享受片刻的舒适。来到知本温泉游玩，将可使您尽兴而归。
迎着和煦的朝阳，台东县台东镇新生国小的学童们列队走向他们的校园，开始一天的新课程。为了养成学童们德智体群的均衡发展，新生国小特别注重体育教学。在老师们的指导下，每一位小朋友都参加了体育活动，按照他们的志趣和体力去发展，已经有了很好的成绩。在新生国小的幼稚园里，小天使们围绕在一起，同志的歌声唱着跳着，快乐无比。操场上洋溢着一片欢乐的气氛，初生之犊不畏虎，这些勇敢的小娃娃们天真可爱，爬得多高多威风。这一株株的民族幼苗正在不断的茁壮，他们除了功课好，身体也锻炼得更强健，青春的笑脸上充满了希望。